种书籍的装订方式叫做背穿线胶装，然后我们这次也想要做这种装订方式，但是一般来说是用缝线嘛，我想说，那我们就一样用骑马钉吧。桌上这一大片的全部都是纸边们，然后童世军就突然间说了一句：“还是我帮你做笔记本。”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其实我们很常买纸边都是买到这种纸边，没错。我是想要把它接在一起，拼布感的那种感觉。对。那我们刚刚不是有看到有一些厚卡的布，那这就让我想到有一种书籍的装订方式叫做背穿线胶装，来上印刷小教室，现在应该很流行的啦，大家应该都看过，就是这种伊多里的笔记本，其实也是这种装订方式哦，所以它才可以做到180度平摊。没错，它的最大优点是可以180度平摊这样子。对，那它的特色呢是后面有很多页嘛，很多叠书这样。那第二个呢就是它的封面，有些人是选厚的硬壳，像精装书一样，对，这么厚的壳，因为我比较软一点，子弹都 OK。然后它的就是把封面跟那个固定的方式，就是用印上这个叫做蝴蝶叶的纸，书籍书语上面是叫蝴蝶叶，那它的意思就是，看大家可以看它其实是这里是用一条胶把它们粘在一起，然后这边的话，大部分的书籍会是整面粘起来，对，但它这本是只有粘这样一条而已，都可以。对，然后我们这次也想要做这种装订方式，帮大家拆解一下，稍微了解一下到底怎么出来的。好，那我们刚刚有稍微选定一下我们想要的封面，没错，这两张，这个做一个很活泼的颜色，当做这个封面的这张后版。对，那蝴蝶叶的部分呢？因为蝴蝶叶大家可以看到它是需要两边都可以粘的，所以它要是大张的纸，那我们刚刚比较大张的纸，可能就是这张，对，会比较适合一点。它的尺寸有比这个封面再大一点，那我们内页呢，就一样是刚刚那个很厚的一叠的筛子，因为它纸最多。那大家可以看，它比较小一点点。正统做法是会全部切成一样大小，就像这个样，它的边都是一样大。但因为这个太厚了，我觉得我们手切应该有点困难。我们需要更专业的机器辅助才有办法做到。对，可能有点难。所以我后来想到另外就是干脆就让封面大一点点没关系。对，它就是会有点凸出来这样。像精装书，他们其实内页是在中间的一点点的地方，会是小一点点的这样子。那但是呢，蝴蝶叶可能就还是得摘到跟内页一样大。我们刚刚发现一件惊人的事实，就是这个日筛子它不是四方形的，对，它有点歪，所以我们现在先把这张纸修正。这确实也是一些纸边会遇到的问题，因为它毕竟就是边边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就裁切完我们的蝴蝶叶跟内页的部分，大家应该会很好奇这个到底是怎么做。其实它就只是很多本的骑马钉叠在一起的概念，就这么简单。有点像是这两本叠在一起，然后手缝再把它们再缝在一起，把它们固定在一起。但是一般来说是用缝线嘛，但因为我们没有缝线嘛。我想说，那我们就一样用骑马钉吧，把它们两本订好之后，我们再来想办法把它组装起来。没错，但是我们这样的话，一本就没有办法像刚刚一本笔记本那么厚，就它太蓬的话，它的书背会有厚度嘛，会粘不太起来，所以一般来说，大部分是差不多2张纸左右。我们刚刚用那台切真的是切的有点丑，大家不要介意。那个真的不将就看一下，那个没有很好用，不是很推荐大家选那种。就是2张变成1叠这样子。那这样子订书针的话，会不会太厚？我刚刚有想到这一件事情，所以我刚刚想的解决方法是让它们位置错开。订书针就变成说，你第一本是钉这两边，然后第二本可能就钉这两边，第三本可能钉这两边这样子。对，每个位置都稍微错开，稍微错开一点。然后我们这里有5本，大家可以看，然后后面就有一点点。我们这个大概也是10页的纸，然后这个也是10页的纸，但是因为就是装订的方法不太一样，就是它厚度看起来稍微有点不太一样。没错，有点点mol背的那种。对，那 feel 就已经出来了。那如果大家家里有车缝机的话，可以真的用车的就好了。原来如此。没有，就用钉的吧。这样就订完了。那它
本子跟本子之间要怎么连接？正规做法是用线去把它们缝起来。我刚刚第一个想到的用法是用双面胶把它们连起来，但是我现在刚好没有双面胶，我们今天的这个路程有点困难。对，我们就用白胶吧。那它的用法，其实粘法就是这边细细的一条，哦，原来如此，把它们粘在一起就好。好，那我粘完了。那因为白胶嘛没有那么快干，所以稍微用夹着把它们固定一下，夹着固定一下。好，我们就先这样子，然后放旁边。我们就来做封面。说因为我们封面是比较大嘛，所以它粘起来是会露出一点点封面的。那这个要折一半吗？对，要折一半。蝴蝶叶给对折之后呢，其实就是像刚刚说的，一面是粘在封面，那另外一面就会是跟内页粘在一起。所以我们就先粘封面这一边。粘法的话，就是你对折的这边要对齐书本的边缘，这样子，就是这边是要齐的。这样子就完成你的封面跟封底了。你就把刚刚的内页再拿回来。那这时候呢，你有2种粘法，第一个就是一样是整面粘，第二个就是跟刚刚粘一样，就是粘小小的一点点就好。那我整个粘起来好了，感觉比较牢固。但缺点就是你会少一页，所以这边会这页跟这页。那一样就是像刚刚说的，封面、内页跟蝴蝶页都是要对齐，靠齐书。有种夹心饼干的感觉，好可爱哦！这就完成了。而且没有打架耶啊！确实啦，就是不应该要打架，但是就是像刚刚说，如果你这边没有对齐的话，让它凸出来一点点，你这样子打开手，他们就会互相打架。你这本书就不能摊平喽。对，很重要哦，所以一定要记得那边要对齐，这样子，那你就完成一本自制的手工裸背书。对啊，而且完全没有线，它的名字是裸背穿线胶装，我们根本没有线，我是裸背骑马丁。胶装太好笑了，我们太搞笑了，蛮可爱的哎。重点是我觉得颜色蛮可爱的。对，然后回去就是你可以在上面拼贴，上面做一些拼贴了之类的，好开心哦。裸背的话，还有另外一种是，如果你里面你只有灰色的粗糙的纸板的话，有另外一个方法是，你可以先用一张纸把这一块板子包起来，像包礼物一样，只是4个角角收一个边这样子。对，就是把它完整的包起来之后再粘外面的那张纸，只要是薄纸，都可以包起来。对，那而且要够大张。对，就是要比板子再大，可能建议会4边再多个2公分左右。对，至少1公分啊。就是你要包得进去，然后看你的板子多厚。对，分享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做法。但其实这个裸背装订的方法，童志军我自己其实完全没有尝试过。真的吗？这是我做的第一本。但我当然大概了解他的做法是什么，这样，但我没有自己动手做过，所以就做这本出来，我也是蛮出乎我自己的意料这样子。但我真的觉得蛮好看的。我只是刚刚看到有后版，所以突然想到好像可以来尝试一下。没错，我自己也觉得成就感。慢慢的，对，蛮有成就感的。对，这本蛮可爱的。没错。那我们今天做了好多本哦，然后小白偷偷在旁边自己又在做了一本。而且我觉得小白他中间这一页很适合的，一整页可以直接这样子拼贴。没错。就这2个就直接当成一个底子的感觉。对，我觉得还蛮好玩的。就是我还蛮强力的建议，如果你家里有1只，或者是没有，就是去买1只，这也没有到太贵。那应该很多人都会想问他到底是谁家的，他其实是 Max。他们家的，那应该我觉得网络上应该很多地方都有卖，应该不会太难买到。买它的针的话，就是一般的订书机的针就可以了。这个蓝色的针是虾皮买的，没错，可以去虾皮上面找一些彩色有色订书机。对。那强烈大家去买1只，就是我觉得个人真的觉得还蛮好玩的，而且手账儿家里应该都蛮多纸边，然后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就是我们算是又找到了一种纸边的用法，然后我们轻易的就已经得到了4本你自己可以玩得很开心，让自己很喜欢的一个纯手工，完全都是自己弄出来的东西，甚至也没有太多很奇怪的工具。对，其实还好，工具就是
专业工具就这一支。对对对，最重要的是它，最重要的真的是它。其他的就里面有线，我们就用钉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我们都可以找到其他的方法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大概到这里啦。谢谢大家陪我们到最后。好，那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，就是对这个4本有没有兴趣？那如果有任何的建议，或者是有更多的做手工的书的方法的话，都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们，或者是到 IG 私讯我们，我们的下方资讯栏的都有我们的 IG 连结，目前都有定期的更新一些拼贴哦。那欢迎大家来追踪一下我们。那我们就同一个时间的下礼拜5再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